叶子用一下，摊儿。叶子。这是烂了。没事。慢点，慢点，这个动作慢点。这是啊，我看看。香草。就踩那个小板上。哎，叶子，叶子。哎，哥哥，出场好久了。是啊，我调了加一号，我指着上去啊，我家有统一啊，你要说，因为我之前在澳门 H65嘛，他们说他们招面积很大的，他处理了，他说他们我过去，哎，他们说。最后说他有个客户过来让我给他接待。哥，哦。我抬一下颜色。装的时候注意这个。这个不用那个。